魔言，你出尔反尔，违背承诺，进犯七杀殿，果真是个不折不扣的伪君子。洪荒之力的封印被解开了。此时魔言心里害怕极了，竹染立刻开始告状，请神尊大人为受伤的善大妈报仇。可小谷的目标很明确，我只要魔言，其他人可自行离开，如若再攻，别怪我不念往日情分。师兄，千骨纵然师尊犯了再大的错，他也是一心为了长留啊，他情有可原，我求你放了他吧。情有可原，他但凡有一点怜悯之心，东方小月沙姐姐都不会死。小谷最终放过了其他人，拎着魔炎飞走了，随后入住七杀，坐上了杀阡陌的位置。善大妈问神尊要如何处置魔炎，小谷表示魔炎不能死。善大妈知道自己的事业无法再继续，便主动请辞准备回家养老。神尊大人是吃龙虾上火了吗？嘴角竟然长了个痘痘，连洪荒之力都无法修复。而白子画也终于吐完血醒了过来，可由于小谷冲破了煞血封印，导致老白已经成为了一个废人，而他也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。就在两人刚谈完心时，突然紫薰从背后偷袭他。这是我为你做的最后一件事。思绪，不要那么傻，功力散尽你会死的，我根本不值得你为我做这么多。为了爱的人做什么都值得。子勋用自己的性命为白子画恢复了伤势，可他却忘记了谭凡交代的话，希望他能好好活着。此时的老白也流下了眼泪，别哭了，建议你把功力传回给子勋，这样他不就又活过来了吗？你还可以早点杀青领盒饭。这边小谷来找倪漫天叙旧，他竟然还敢出言挑衅。花千骨，你这个贱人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如果他以后还做错什么事情伤害到你的话，我希望你看在我的面上尽可能的原谅他。可又想起朔风死前说的话，小谷终究还是心善，暂时放过了倪漫天。这晚白子画来到七杀殿找小谷，还说要清理门户。清理门户？你是想要杀了我，还是想继续把我关起来？你以为你现在还有这个能力吗？小谷，你又怎么样才能够原谅师父呢？小谷说早已和他恩断义绝，互不相欠，不存在原谅不原谅，识相就赶紧走。我不会走的。你是一心想来求死的吗？还是你觉得我的感情可以一而再再而三的利用？既然你那么想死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老白曾经可是天下第一人，最近几集不是吐血就是晕倒，不知道是不是吐多了给吐贫血了。小谷用铁链将他绑在了柱子上，此刻的老白像极了被妖怪抓住的唐僧。小谷，不要叫我小谷。别叫我小谷，叫我女王。老白说一切都是自己的错，跟魔炎和倪漫天无关，希望小谷能把他们放了。不可能。小谷再给了他一次机会，让他离开这里，可老白表示不会走，我要用爱来感化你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还是我舍不得杀你，不过如果你愿意留下来任我玩弄，我倒是一点也不介意。放开那个男人，有啥事冲我来。白子画，你知道我对你的心思。小谷，这句小谷把小谷吓了一跳。神尊大人最终答应将魔炎放走，条件是要让白子画留下来做自己的仆人，看样子是要好好折磨他一番。老白流下了开心的泪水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魔炎很快被放了出来，看到眼前这一幕他傻眼了。从今往后，白子画便会留在七杀殿，乖乖地做我的仆。孽障，士可杀不可辱。魔炎别激动，人家白子画现在心里正开心着，只是架子得端着点，你不要瞎捣乱。魔炎走后，老白正式变成了仆人，正在兢兢业业地给小谷放洗澡水。白子画，我现在要沐浴，帮我更衣。这哪里是折磨，明明就是发福利。妖神大人，在下院校犬马之劳。洗完澡，老白还为小谷端来一碗桃花羹。桃花羹？是啊，我第一次做，我也不知道我做的好不好吃，你吃吃看吧，如果喜欢的话，以后我每天给你做。来。白子画，你是来泡妞的吧？老白说洪荒之力太强大，让小谷一定要控制好情绪，不然就会嗜血杀人。小谷马上意识到这才是他来的目的，是怕自己走火入魔，天下大乱。老白也很大方地承认了，并表示会每天教他怎么控制这股力量。我不需要，我现在很清醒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给我滚！
莫名的有点心疼老白了。而回长留的魔岩不仅不知悔改，而且再次集结各派人马，准备攻打七杀殿。如尊劝他别再这样做了，小谷成为七杀圣君之后没做一件坏事，而且有白子花在他身边，一定能控制好他。可人家魔岩着急领盒饭，正是因为子花在他们的手里，所以我们更加不能坐以待毙。当今之计，我们先要把子花救出来，然后跟七杀殿决战到底。师兄，你不要再说了。果然魔岩才是最大的反派，七杀这边主染竟然将倪漫天放了出来，并挑唆他去找花千骨报仇。主染这是想除掉倪漫天的节奏了，果然他一出来就对着七杀弟子一通乱杀，都死得差不多了的时候，小骨终于来了。倪漫天面目狰狞地骂了小骨半天，然后表示要吸收他的洪荒之力，再将他碎尸万段。小骨倒是大方得很，直接飞身下来让他吸，可惜倪漫天的内存不够，洪荒之力不是谁都能够承载的，倪漫天终于没了。随后小骨收到一张纸条，小徒弟幽若想见他一面，得知尊上被小骨抓了，幽若告诉了他很多真相。师父如果不愿意念在他多年的恩情教导，也请念他为您承受了64根销魂钉，不管什么时候他都未曾放弃过你。你说什么？尊上虽然赐了您101件，但是他却代替您受了剩下的64根销魂钉。什么？怎么会？小骨回来后直接将老白的衣服给扒了，果然身后有销魂钉的伤疤。你到底瞒了我多少事？小骨，师父不疼，师父没事的。小骨又问他为什么帮自己收徒。那次下山游历的时候，你问我你什么时候能收徒，我见幽若资质不错，便替你收了他。你多爱情。老白的锁骨真性感，后面的剧情被导演剪了一大段，好好的吻戏就这样没了。老白还莫名其妙被绝情池水烫伤，小骨终于反应过来，原来白子画是一直爱自己的，可他竟然忍痛将伤疤抹去了，并表示自己永远都不会跟小骨在一起。白子画，你宁可血肉剔骨，也不愿意承认你爱过。小骨对白子画也终于心灰意冷，老白拖着受伤的手回到了长留。魔岩看见他的伤差点哭了出来，难道这也是爱情吗？白子画劝魔岩不要再进攻七杀了，魔岩也一口答应了下来。可就在几天后老白闭关时，所有弟子已在殿外集合，随时可以出发了。魔岩竟然出尔反尔，而闭关的老白也被长留的警钟声惊醒。弟子们告诉他，魔岩已经带人去攻打七杀了。此时一张轿子在魔岩等人头上盘旋。花千骨，你独自一个人是来受死的吗？对付你们，我花千骨一个人就够了。